太厉害的咽喉问题，记住一个冷门药：止咳、化痰、消肿、利咽。我们医生自己都在用。你是不是喉咙经常干痒痛，老感觉有东西卡在那儿，咳不出来也咽不下去？吃了很多的含片、抗生素，不光没用，反而还咳嗽、痰黏、嘴巴臭。平时还牙龈肿痛、爱长溃疡，每次中招老是好不了。如果中了3条，多半是阴虚火旺了。要是长期不管不仅容易皮肤出油、爱长痘、颜值下降，还可能心慌、心悸、喘不上气、心情烦躁、失眠多梦。想要调理关键在于养阴清热。辩证后可以试试医生都在喝的蔓延灵带泡茶，由7味天然药材组成，没有蔗糖，不含激素，大人小孩都能用。组方源自医学名方养阴清肺汤，其中蒲公英、薄荷清热解毒，玄参、地黄滋阴降火，不仅能对症调理喉咙干痒、痰多、痰黏，还适用于阴虚火旺导致的爱长痘、口干、口臭、心烦、失眠等症状。平时拿开水一泡就能喝，简单方便。你们记住了吗？